我很荣幸代表异族国家发言。民主和人权是人类共同追求，同时，世界是丰富多彩的，多样性是人类社会的基本特征。各国的历史文化不同，现实国情不同，民族的形式选择必然也有所不同。一国民主不民主，关键在于是不是真正做到了人民当家作主，人民需要解决的问题是不是得到切实解决。促进和保障民主、人权是国际社会的共同事业，不应当成为向别国施压的工具。任何国家滥用民主价值，借口维护民主、人权，干涉主权国家内政，企图迫使别国照搬自己的政治制度、民主模式，都是反民主的。国际关系民主化是时代潮流，各国应弘扬真正的民主精神，践行多边主义，推进协商合作，推动和平与发展，更好地促进和保护人权，共同应对全球性挑战。